我们教室有空调吗？我们教室有空调。有没有电视？没有电视。教室里有几张桌子呢？有桌子。有几张桌子？有一张桌子。一张桌子。一张桌子。桌子大不大？桌子不大。有几把椅子？有3把椅子。两把大椅子。一把小椅子。OK。